好，那我们今天跟各位介绍三角函数表的一个查表应该怎么去处理啊？好，第一个你会看到，建议观察一下左边的角度的值，它有没有什么规则？一开始从0度、00分开始，然后往下呢，10分、20分、30分、40分、50分，到最后到50分的时候变成多少？1度0分。所以其实我们讲角度的时候，1度是指60分。好，所以从0度开始0分、10分、20分、30分、40分、50分，接下来应该60分，60分等于就是1度了。好，以此类推，所以这第一个规则，左边的角度的规则啊，它会慢慢越来越增加。第二个，它的范围是从哪里？从0度一直到几度？45度，从上面一直往下递增。好，各位看一下，老师要拉下这个那个滑杆啊，1度30分。你看最上面这个位置哈，现在几度？1度30分。好，这里几度？10度10分。好，到这里呢，24度00分。好，一直往下，好，到这里是32度20分，然后到最底下的时候呢，最下面这个是多少？45度。好，所以它的角度是从最上面0度00分，一直到最下面45度00分。好，这是左边的角度的一个规则。那右边呢？右边的角度规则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右边的啊，最上面它是几度？90度00分，再来89度50分，89度40分，89度30分，89度20分，再来89度10分，89度00分。所以它的规则是什么？从90度往下慢慢怎样递减。好，所以看一下它的规则是从45度到90度，从下到上递增啊。那我们可以刚刚讲，我们观察结果是从90度往下慢慢怎样递减，所以它应该会到递减几度？45度的地方。好，现在最高的地方是90度00分，我把它拉到最下面，是不是刚好是45度？好，那从这里面你会观察，左边是从0度到45度，右边是从90度到45度。但是如果你从右边如果从下面往上看的话，也是慢慢往上递增。好，所以这个规则其实你会发现，我们看最后面这两个，左边的话蓝色的区域是45度，右边绿色区域也是几度？45度，这两个角度加起来是不是刚好几度？90度。好，那我们找一个51度的哈。好，这个地方是56度，对不对？所以对应过来这个角度几度？34度，两个加起来几度？90度。所以它其实它把表格哈，左边的角度从0到45度，右边从从45度到90度。它主要是让你说，我们之前有学过余角的关系，所以如果我要查的角度是，我们都查0到45度就好。那如果超过45度的话，我可以去把它转换成余角。所以我如果要找 cosine 的30度的话，那我可以对应。我就直接找30度就好。但是如果我要找的是 cosine 的60度的话，那我就找到对应的余角弯曲是 sin 的30度。好，所以这个是等一下我们会教各位去找的啊。所以左右两边都是有角度的关系。因此，在找的时候，你就想想看，我今天角度说0到90度，我就找左边的。那如果是45度到90度的话，我就找右边的。好，那这个规则你先了解啊。各位，讲义上面会有哈。再来下一个。好，那注意一下三角函数表它们角的度量单位是什么？这边会特别介绍角度跟分之间的关系。好，我们是以度还有分，分的话是1点，度的话是一个小圆圈，当做一个单位。那1度呢是60分。刚刚老师有跟各位介绍，这几个规则你要留意一下哈，因为等一下我们会计算的话会用到这个条件。好，第一个要各位找 sin 的28度等于多少？好，首先我要找28度，请问你在左边找还是在右边找？左边，好，我找28度，好，往上拉，如果到的时候告诉我停。好，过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往上一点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表拿掉哈。来，28度，刚刚是几度？28度。忘记，然后28度，好，把它放在中间的地方，28度是在这里。好，我先把角度找到。
28度的地方是不是有？老师现在点的时候，是不是这个都是黄色的线？好，所以你要找到28度这一个地方，全部都是三角函数的值。那因为我们现在在第三册那节的地方只介绍前面3个 sin 函数、cosine 函数跟 tangent 函数，只介绍这3个。那另外3个的话，我们3节的时候才会教。所以今天我找到28度以后，刚刚要各位找的是 sin， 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从上面找的话 ，sin 在哪里？在这个地方。如果从右边的话呢 ，sin 在哪里？在这个地方。可是如果你找这个 sin 的话，你如果从下面找的话，它对应到绿色的颜色，所以绿色的话你要对到右边的，就要对到右边的。所以我今天要找的是左边是28度的话，我的三角函数我必须从上面对下来，不可以从下面对哦，懂这意思吧？好，所以上面是 sin 的话，我把它对下来，一样我画一条颜色的线对下来。好，那这里面这2个有没有交点？交多少？4695。前面有个点，对不对？点4695，所以我们查出来的 sin 的28度就是0.4695，懂这个意思吗？好，这是刚刚各位要找的 sin 28度，所以是我们刚刚讲的是0.4695。好，下一个找 sin 的87度。好，那87度是不是超出45度的范围？所以要找左边、右边？右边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右边87度，所以要往上，对不对？到了没？到了。好，到了87度，它超出来哈。好，把它放在中间，在这里是87度，角度点选，横线过来，这一条都是87度的。但是87度在右边，所以我要找三角函数要找下面的。那刚刚题目是 sin 87，所以下面的 sin 函数在这里，对不对？点选一下，在哪里重点？点9986，所以sin的87度是等于0.9986，所以0到45度的知道怎么找，然后再来45度到90度知道怎么找吧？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找36度20分，哪一个函数？tangent，所以刚刚都是整数的角度，对不对？现在有分了。所以我们要找36度，36度在左边右边？左边。好，我们来找一下36度，所以我要往上还是往下？往下。36度几分？20分。我们拿一条36度20分。好，在这里对不对？对。36度20分，拉过来。所以要找下面的还是找上面？上面的。tangent 函数 ，tangent 是这个对不对？点选。7355，所以是0.7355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找了1、2、3个人，那现在第4个cosine几度？52度40分。好，现在给各位30秒找一下52度40分，然后我们在讲义上面一起再核对哈。好，52度40分，找一下52度40分。好，有的同学找对没有？0.606，好，我们来验证一下。52度找右边左边？右边。52度40分哈，右边52度。好了，过了。过了。好，52度40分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对。点选。下面。然后 cosine 的函数，所以右边要减下面的函数，所以 cosine 是第一个。所以重点地方是0.606，这样懂这个意思吧？好，那这个地方各位常常会犯错的地方就是，我们在左边的角度也好，右边的角度也好，有一些他们的三角函数表，比如37度，你现在看到老师指的滑鼠的地方是37度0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接下来37度10分，37度20分，37度30分，37度40分，37度50分。那从0分以后开始，10分、20、30、40、50，到这里50分的，这里的37，这几个他们可能会没有印出来。所以你从上到下的话，就是0分、10分、20分、30分、40分、50分到这里的时候，这里没有印的话，这一串都没有印的话，这都是37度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左边比较没有问题，右边比较会有同学有问题，就是说我现在52度0分，
那这个地方52度10分、20分、30分、40分到50分这一串，从第一个老师现在滑鼠所指的这几个地方的52度，它不会印出来，那是空的。所以有些同学找52度的20分，它应该往上，因为角度越来越往上，它越来越大了。好，所以他如果找52度20分，所以52度找到之后往上找。有些同学把它，因为这里如果51度没有印的话，它往下找。好，记得左手边角度要增加是从上往下慢慢增加，右手边的话是从下往上慢慢增加。哦，这个是各位要去留意的。好，接下来第三个 sin 15.5度，哎，0.5度，我们没有0.5度啊，那怎么办？我们刚刚一开始有跟各位讲，1度等于几分？60分。那0.5度是几分？30分，漂亮。所以应该是找 sin 15度15.5度的话，应该是找 sin 的几度？15度30分。好，找一下 sin 15度30分。好，15度30分，我们来找一下。15度30分，找一个函数 sin 的，所以是。你要到口塞了。哦，抱歉，老师做了一个错误的示范。左手边应该从上面数下来，所以是0.2672，所以答案是0.2672。好，那sin 30度多少？这个我们背过吧？1/2，也就是多少？0.5。好，那我们找一下是不是0.5哈？sin 30度。好，30，在这里 sin 是不是0.5？没错哈。cos 60度呢？还60度超出去了，对不对？60度刚好在这里 cos， 哎，是不是也是0.5？所以从这个地方就是验证告诉你说，如果你找的角度你都从0到40度来找的话，假设超出40度，就转换成余角的关系。啊，这个主要是告诉各位这个事情哈。好。那三转图表呢？它实际上是利用余角关系来编排的，所以我们刚知道说，在30度啦，还有60度之间呢，它们的值呢实际上是怎样相等的哈。好，sin 的30度跟 cos 的60度，可以看得到，看一下把它放最上面一点点。好，这个地方 sin 的30度跟 cos 的60度实际上是相等，它们是利用余角关系来编排的。好，所以当0度从渐渐增加到90度的时候，生产出的变化为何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。以上来讲的话，从0到90是越来越怎样？越大嘛。那对cos来讲，越来越小。对偏矩来讲也是越来越大。好，所以我们从生产出表可以观察出这个关系。所以最后有一个结论：从0度到90度渐渐递增。增到90度的话，生产出的变化，sin是慢慢增加，偏矩也是慢慢增加，但是cos是慢慢怎样减少？那这三个的话，我们下一次才会再谈。好，所以这个表的话，各位会不会查的？会哈。好，那我们先。